警方埋伏歹人，一进到屋子里面的时候，他的女朋友吓到痛哭。没想到男子刚刚施打完毒品，还在旁边睡到打呼。警方逐一的搜索，查获了18包的毒品，现在依毒品罪把他移送法办。这包包上哎。林姓毒品通缉犯的女友被一拥而上的远警吓到哭，但一旁的躺椅上还有另一名男子睡到打呼，呼声震天。躺椅上还有注射针头，疑似刚施打毒品后昏睡不醒。警方搜索女子包包时，也发现不明粉末。这内底啥物件？我咧内面咖啡的。敢是？内底共看卖。哦，你用看看。 那是我们毕业册。云林警方是跟进一名林姓毒品通缉犯，发现他要到便利商店进行毒品交易，当场赶快呼叫支援警力到场。锁定哦。我跟你讲哦，这个后壁。我知。后壁迄个毒品门口哦。这个行来这个通缉啦。果然，在他身上搜出18包毒品。警方将2名男子带回侦讯后，2人都坦承施用及持有毒品海洛因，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法办。记者方忠成云林报道。